刚刚的《秋天别来》吗？喜欢。可是好像唱了也没用吼，秋天它就是来了。但是其实就是台湾很棒啊，就是有一年四季，我觉得才美丽。谢谢。因为有人跟我说他爱我，所以我跟他说谢谢。我也爱你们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来唱一首歌。因为其实这首歌随时随地都可以唱，只是我还没有，并没有很常唱它。但是这首歌就是我的心声，因为当艺人总是要很花俏，然后要不停的行销自己，就是要说我今天春浪啊，我穿了什么海浪装啊，或者是我弄了一个什么春浪头啊，然后这一次有什么别出心裁的曲目啊，会做什么突破性的表演啊，就是要不停的就是说自己有多棒多好。当然我也没有很差啦，但是我也觉得自己没有到多强，所以每次要推荐自己的时候都有点不好意思，然后或者是要配合现在很奇妙的媒体的一些娱乐性的效果，都觉得我很失职。但是我有尽量努力啦，因为我还算跟综艺沾得上一点边吧，毕竟我的两个姐妹还蛮综艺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来唱一首我的心声，要说什么。你还什么都不想说。记得。